在网球比赛中，面对无懈可击的防守，真田和幸村竟然也选择用最强防守予以回击。约翰看出了两人的战术，连忙扭头提醒小黑，库里斯注意了，接下来会进入到高吊球的拉锯战，他们的目的应该是利用我们的不耐烦，从而瞬间展开攻击，令铁臂守卫出现空隙。这场比赛突然变得奇怪了起来，乍一看就像是一场高吊球练习赛，五分钟、十分钟、十五分钟，眼瞅着拉锯战的时间越来越长，会场内的气氛也变得愈发紧张。最强之盾与最强之盾，究竟谁能获得最后的胜利呢？当拉锯战临近30分钟的时候，突然有个男人开口说话了。只见吉普大爷饱含挑衅的吼道：“这场比赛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这就是你们东道主背负国家荣誉的比赛吗？这是可笑至极！”也正因这句话，令战局产生了巨大的变动。大爷高亢的嘲讽声传遍了赛场，自然也被小黑听到了。他绝不允许任何人侮辱主将约翰的网球。也就在这一刻，少年猛地挥动球拍，放弃了一直坚守的防御型打法。然而，当真田将球反击之后，刚要回球的小黑竟然没有拿住球拍。没错，他被幸村剥夺了触感。小黑不可思议地盯着手掌，根本感受不到任何东西。在这种令人窒息的紧张感中，持续了近30分钟的拉锯战，就像暗示只要转守为攻，就会出现空隙一样。约翰最开始的那句话一直在脑海中盘旋，一旦准备开始进攻，就会浮现全部攻击被反击回来的影响，从而产生易卜症。不过小黑的五感并没有被完全剥夺，只是被剥夺了触觉，也是相当了不起的。然而一旦失去搭档，约翰就无法回击黑龙二重斩了。真田跟幸村一边回想着年少的比赛，一边展开了全面反攻。不管到什么时候，我们都不会放弃网球。随着裁判宣布比赛结束，两人以7-5获得了胜利。初中生竟然打败了东道主主将率领的高中生组合，而且还是在被客场压制的情况下，如此惊人的成绩，就连鬼畜都有些肃然起敬。他们之间的感情不结婚很难收场了。赛场之中，兄弟俩全碰拳，他们想起来了小时候的那场比赛，是两人自打网球以来的首场胜利。这场比赛的结果也令战术大师诺亚有些意外，不过他想到的不仅仅是棋子做出了预料之外的动作，或许另有高人正在向自己发起挑战。面对队友的落败，高尔基亚一点面子也不给，他阴沉着脸说道：“没用的废物，双打一的你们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吧？”被问话的两位选手答道：“我们会按照诺亚的指示行动的。”日本队这边，不二与人王正在做着赛前准备，谁料季布突然走过来告诉他们：“喂，下一场比赛会输的。”与此同时，观赛室的众人也对这对组合略显担忧，他们曾在全国大赛上有过交锋，至于本场的比赛或成或败，一切都取决于人王会对谁施以幻术战术。随着裁判宣布比赛开始，澳大利亚队获得了发球权，这位名叫米尔曼的初中生率先开球，他无比自信地表示10分钟就能结束战斗。下一秒，没等不二反应，网球已经飞出了边界，这招名为超光速粒子，是连战术大师诺亚都为之侧耳的发球神技。